河边的庄稼一块块掉进水里，旁边的小哥只能眼呆呆地看着，根本毫无办法。其实这里是巴基斯坦的印度河，庄稼之所以会脱落，主要是河岸侵蚀导致的。这是一种非常普遍的自然现象，是河流对河岸进行冲刷，河岸线逐渐后退的过程，同时也是河流塑造河道的方式。而且陆地上的庄稼本身就是河道的一部分，人们会想办法让水流减缓，导致泥沙沉积，慢慢就形成庄稼地。但到了汛期或者雨水较多的季节，会导致河边的庄稼土壤松散，在没有保护措施的情况下，这些土壤自然会被河流慢慢冲走。不得不说，大自然真是太神奇了。